我是这个屯里土生土长的人啊，别看屯子不咋大呀，有山有水有树林，邻里乡亲挺和睦，老少爷们更合群儿。屯子里边发生过许多许多的事儿，回想起那是特别的哏儿，朋友们如果是有兴趣啊，我领你认识认识，哎，认识认识我们屯里的人儿啊。人多不？先生你好，欢迎光临。啊，你好。您需要什么服务啊？不是，我这问一下子，那什么，那个艾灸条那玩意儿是怎么卖的呢？啊，不好意思，先生，我们不卖，只赠送。哎呀妈呀！我还赶上活动了，赠送，那赠送多少啊？足疗是赠送两盒，按摩是赠送三盒。哦，我明白了，你说那意思是摁足疗赠送是吗？对。那什么，那个广坤他摁的哪项啊？广坤是谁呀？就是我们下山挺有名的，就是脑袋上没有头发，这转圈有头发，就像马桶盖的。长得贼磕碜呢。那不好意思，先生，我们不方便透露客人信息。那足疗多少钱呢？足疗68元。那个，你们有没有水池的？我把脚洗了。不用叔，一会儿我们就给您洗了。不是，我自己洗吧，这脚汗脚有味儿。没事没事，您楼上请吧。张总监，张总监，哎，小双，你哪来的呢？你这看啥呢？这么聚精会神，我叫你两遍你都没听见。实在不好意思，我正看那个宋晓峰和二丫直播呢。你看，他俩不晚上播吗？怎么现在播上了？他俩现在呀，白天和晚上都播。今天不是周六吗？啊，休息的人多，然后呢，观看直播的人呢，他自然而然就多了。他俩就先趁这个机会呢，在房间里跟粉丝做个互动。那互动效果咋样啊？太壮观了，你看看啊，就这个时间段现在已经超过10万人了。都能超过10万人，这直播的带动力也太强了。那当然了，小双啊，我就跟你说吧啊，现在这种直播经济和粉丝效益已经成为了现在不可忽视的一种经济模式了，咱们都得重视啊。嗯，确实是挺了不起。啊，对了，你找我啥指示啊？不是，我是来山庄找小峰哥的，但我看他现在在直播，估计也没时间。没事，按这个时间来说，他马上要下了，因为今天他们互动时间呢就是2个小时。你这样吧，我领你去找他。行。哎呀，今天的直播效果那太好了。哎呀，啊，是挺好，但也真累呀。还嫌累？啊，累。就是证明我们在上坡的道路上，
那么你要是不累，就正在下坡的道路上，这是个前进的方向。说的对，就按照你这么说，咱俩这效果真是杠杠的啊！我看这山庄人来人往的，现在生意是真不错。小双，我不瞒你说啊，这全是宋小峰跟二丫的功劳，他俩在直播间里天天宣传我们这个香山山庄，宣传我们温泉。你看这么多游客啊，全是通过他俩的直播才知道这里的，所以呢，他们才带着他们的家人甚至来度假的。你说这要是不了解情况，还真是挺难想象的。一个直播居然能改变实体经济的经营状况，那当然了。小双啊，你可千万别小瞧了这个线上直播这种经济模式，它的魅力啊！你哎，我听说你现在不正好就是做这个线上经济来振兴香山吗？嗯，你可抓紧时间啊！你可千万别错过了这趟末班车。我是真得抓紧时间了。小双。你跟玉水现在怎么样了？挺好的，就是朋友嘛。挺好就行。其实我不说呢，你也懂，你也知道我的心意。张总监，那董阳不是也挺好的，而且他还那么喜欢你。董阳呢，他确实不错，但是我感觉吧，我的年龄比他年龄大，我跟他呢根本就不合适。那你看。你觉得你俩不合适，我还觉得咱俩也不太合适。咱俩有啥不合适的？咱俩从工作上、从出身上、从年龄上，怎么不合适啊？张总监，你看今天我是特意来找小峰哥聊工作的，咱们呢就别聊这个话题了。行，我听您的。但是我也告诉你，我张忠伟呀，始终有自己的权利。我发现啊，就咱俩在一起直播，简直就是强强联手，猪连臂膊。你当猪啊，我当连。什么事啊？珠联璧合嘛，我才不当猪呢。啥玩意儿啊？珠联璧合是成语。啊，成语啊。啊。我还没听过这成语。峰哥，哎呀，哎呀，小道出去。峰哥，我找你有点事儿，咱俩出来聊聊。好好，走了，二丫。你先忙啊。啥事儿，姑娘？那个，找你了解一下情况。啊，什么？今天我就是想问问你，你那直播的故事来源都是哪儿的？来源都是我瞎编的。你就别蒙我了，这全村的人都知道，你说的就是那三家的故事。书记，跟你实话实说啊，我说的就是他们三家故事。但是我用的不是本名，我用的是化名啊。那你再用化名，人家也知道说的是谁，那对他们造成伤害得多大呀？你说你心里能得劲吗？我也没多想，我就是当笑话网上说的，没有别的意思。但我觉得直播吧，还是要播一些积极、阳光、正能量的东西。再说你老盯着他们三家干嘛呀？就他们三家事儿多呀，别家没有事儿啊，这不现成的吗？那你要现成的故事，我有啊。你有？你爱不爱听二人转，小鹏哥？那咱东北人这都愿意听二人转的，这我不单愿意看，而且还会唱两句。那你现在给我唱一段啊？啊？啊？就在这唱啊？对呀。行吗？那有啥的，别不好意思，唱吧。那我唱了啊。噔噔噔噔哒哒哒噔哒哒啦哒哒哒噔哒噔噔哒啷噔哒哒啦哒哒哒啷噔，回来了砍柴的樵夫朱买臣呐啊啊啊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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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啦啦啦哒啦哒啦哒啦噔。哒啦哒哒哒啦哒，继续啊！唱完了啊，后边不会了，就会唱那一句。小峰哥啊，我的意思是什么呢？我希望你能在直播间里给大家唱唱二人转，也可以用自己的语言呢，把它改编成故事，告诉给别人。这我书记，我说句心里话啊，啊，这二人转曲目啊，就过于传统。
当故事讲出去，就怕年轻人就不能接受啊。所以呢，我让你改编，加入现在的语言和思维，说给别人听，全是现成的故事，那够你说一年的。就把人物改一改，把那个气顶抠、光头哥、电麦腿他仨加里边。不是，这好几百个曲目呢，你还盯着他们仨干嘛呀？关键我现在直播直的离不开他们仨了呀。你尝试尝试。行，我尝试试试。我有信心，我觉得行。你觉得行？那一定行。那书记上前面看看。走，来走。哎呀妈呀！强东哥，我还有个事儿想问你。你有没有想过要为咱们下山村做点贡献呢？想过呀，那为咱下山做贡献，这是我的荣誉和自豪啊。关键我就不知道怎么做呀。你了解过直播带货吗？直播带货，别人有卖的，我不太了解那玩意儿。你想想啊，你们直播的时候在线人数那么多，那要是推广一下咱们下山村的旅游，再帮老乡卖卖农副产品，那不就是为咱们村里做贡献了吗？是是是，关键我能卖吗？那有啥不行的？关键我这嘴，这是语言上有障碍的人，说话磕磕巴巴的，谁能买我的货呀？小峰哥，他们呢买的是货，而且我觉得他们就是喜欢你这个实在劲儿。你要真是伶牙俐齿、油嘴滑舌的，人家还不一定喜欢呢。也对哈，那你有信心吗？信心，那只要是书记对我有信心，我就有信心。那咱们明天晚上就试一试。明晚就卖啊？啊，关键我还没有准备呢。再说，不知道卖啥好啊。那都现成的货，广坤叔他家山货。广坤家的啊？那真不行，不行，不行。广坤因为我说他家对我有意见，再卖他家货，他能同意吗？你是害怕他不同意啊？对呀。那你放心吧，这事就交给我了。我睡多长时间了？哎呀，得有三个多小时了吧？你这摁脚太厉害，就摁睡着了。是不是解乏？那什么，我那个钱够不够啊？够，你睡再长时间，我们也收你一个足疗的钱，68元。哦，这还挺讲理，合理。那什么，那个我那个艾灸条呢？啊，在楼下呢，给你打包好了。那个，那你送我下楼吧，你这走廊太长了，我根本找不着哪儿是哪儿。哎，行，走吧，叔。这摁脚太累，摁睡着了你。哎呀，来，小声出去。哎，好，是。广坤叔，老头子，小声出去来了。哎呀，快坐，小声出去。快坐坐。哎呀，这哪阵风把杜书记吹到我们这寒舍了？你看你一进来呀，我们这屋可以说是蓬荜生辉。广坤叔，你就别跟我开玩笑了，谢谢。我真不是开玩笑，因为杜书记能大驾光临，确实我们感到受宠若惊。有什么事儿你说吧，杜书记。我呢就是过来告诉广坤说，宋晓峰已经知道错了。他之后呢，直播里不会再说你们三家的事了。哦，那这是个好事儿，那我得表示感谢了啊。谢谢书记。我说实话，一提这事儿我是真生气。我现在不瞒你说，我一直在琢磨怎么想法，我得回报他一下子。你知道他把我们这三家都给害惨了，他嘴下无德呀，大咔咔就这么说，你说把我们弄得什么都不是。就为了这个事儿，我不瞒你说，我跟你婶他们俩，俺们都研究好，晚的都不敢出门，都得早早睡觉，睡不着都在那挺着。你说我们遭多大罪？这小子太狠人了，我跟你讲。是，光华说。哎呀，这事儿呢，确实是他做的不对，所以啊，我特意过来，
这宋晓峰说呢，想补偿一下你们，想在直播间呢卖你们家的山货。这小子还是不太实在，你要想补偿是不是就我们那三家一家你就给5000块钱，因为他直播也没少赚钱，你说这不就完了吗？这不就补偿了吗？还卖什么山货啊？再说他会卖啥呀？那可不是啊，广坤叔，现在直播带货呢是最火的，他要是卖好了，一天的销量能抵你们家卖一两个月。一两个月？嗯。哎呀，我那太不可能了。我卖一辈子山货的，他能有我经验多呀？还他怎么就那么一会儿就能赶我一两个月？这事儿我绝对不太相信。说，婶儿，那咱们就这么算一算啊。这宋晓峰二丫直播的时候，在线人数呢最多能有10几万，就算只有2000个人买你们家山货，这都得多少钱了？2000？我看啊，还算啥呀？那还没明白吗？小双书记来了。那就是咱得给小双书记面子，他卖货呢，他卖他就卖，他卖的那更好，卖不了剩了我们拿回来，那玩意搁家搁着也不吃草不吃料的，不是给小双书记个面子吗？不是，我跟你讲啊，老伴儿，就你说的话是在理儿，他是那么回事儿，卖不了我们拿回来我们也不损失，最关键是谁给我们卖，因为是宋晓峰，我现在我不瞒你讲，我就不想听到这3个字儿，我听到他我就想吐，我就生气。我就这么个意思，我宁可这山货在家烂了，我也不想用它。我是这么个意思。你还越说越上劲儿了，你这个事儿，小双书记搁这中间帮说话呢，你不就给书记面子吗？对呀，广坤叔，你就当帮帮我呗。那我呢，也想用你们家的山货做实验，看看直播带货的效果怎么样。哎呀，行吧。既然小双书记你说话了，我必须得给你个面子。你问我们家这个事儿呢，让宋晓峰也不能直播了。咱说心里话，咱这人也得讲点人情，是不是？这事儿我就表示感谢。所以说呢，你要说话了呢，这面子我必须给。行，那谢谢广坤叔，我赶紧去跟宋晓峰安排一下。行吧，那你看看我这都准备多少山货，完到时候你告诉我一声。行，谢谢广坤叔。你什么？你喝点水。不过了，我赶紧去通知宋晓峰。哎，广坤呐，你啥事？你说吗？咋的？是宋晓峰答应杜小双不播咱们三家事了？那还是杜小双好使啊？啊，我知道。那个确定了吗？现在这个事儿？那行，那好了，咋回事啊？直播那事儿搞定了，他说。真的假的？宋晓峰不直播咱三家事儿了？说是这么说的，那就得明天仔细看一下，再考察一天，认真看一看，还对不对？哎呀，秀莲，小芳。吃饭了，好，来了。吃饭就有人招呼你，哎呀，哎呀，这么多菜，又炖鸡了。这活儿挺整。闻闻香不香？太香了。还有一个呢，峰哥，这个给你两盒。这啥呀？艾灸条吗？艾灸条啊？干啥玩意儿？调理身体的嘛。我身体不用调理，身体杠的。给青莲调理身体呢？我身体也没问题啊，不用调。对呀、啊。那什么，青莲，你上那屋坐会儿，一会儿再吃。爸跟你小峰说两句话。干啥呀？一吃饭就让我回避，一吃饭就让我回避。听话。行，听爸的。完一会儿我偷摸，我不得告诉你吗？滚，去。哎，你这段时间老是神神秘秘的，干啥呀？行，来说。什么呀？你这一段跟青莲这孩子，这始终也
没要让他，我就怀疑呀、啊，这个毛病呢，也不完全在你。敢说我没啥毛病，没啥毛病，老说我有毛病。行，我现在怀疑青莲的身体是不是湿气太重了，然后所以说呢，就这个艾灸条，没事你给他去灸一下子，完了该艾灸熏熏熏啊。这玩意儿我也不会整这玩意儿。那里边不有那个图吗？你套图呗，你看看，这玩意儿咋整？这啥什么银白穴、与气海穴、什么三阴关元穴，这啥？我哪知道什么穴位啥的搁哪儿？我咋找啊？这还我又教你，上网一查不就明白怎么事儿了吗？行，你呀、啊，一天呢就神神叨叨，你这瞎整一天呢。那什么，青莲啊，姑娘，青莲回来吧。来来来，吃小鸡炖牛。警报解除了，一会儿揪你。你揪我、啊？什么？艾灸。什么人揪我呀、啊？就是研究几个穴位。吃饭吧，八样揪的。爸，你一天净整那个没用的。吃饭吧，小鸡炖蘑菇，快吃饭吧。参与孩子成长的每一个过程，在教育孩子的问题上，我们每次只要看到孩子，不是老刘啊，咱俩这辈子有没有孩子还不一定呢。你看那玩意儿是不是有点早啊？我看这我也不是为咱俩孩子呀。咋的呀？你跟别人有孩子呀？啊，哎呀妈，云呐，有事儿我跟你说一声，你千万别生气啊。我跟外边有好多好多孩子呢，几十个孩子呢，现在都让我弄象牙山幼儿园去了。谁边儿不说正经话？我看书，我不是为了，我是为了幼儿园的孩子，让他们长大成人都有出息。你快拉倒吧。长大成人，咱自己都没出息，你，哎呦我的妈，心里没数吗？你干啥呢？你在那七腾八腾的，你在那打游戏吗？每天都打。打什么游戏？没看我学习呢吗？这是啊。你看你那书呗，我玩我的呗。你要想要闹的，你就上院里去。我打电话，我。你这样，你关了。你这，哎，你出去，你去给那个小刀电动车充点电，行不行？充啥电呢？人那小刀电动车根本不用老充电，充一天够用好几回的了。那好多天送货，那都送多少趟？那还有电，横横的，拉多少斤都没事儿。挂电话了啊！不要影响我工作。是，哎，这样就对了，听话。刘叔，接。喂，王总吗？刘叔啊，不是我是幼儿园的刘园长，我是刘园长啊。象牙山幼儿园刘园长。刘园长，我之前手机里存的是刘叔。你这可真有意思，小萌，你说你。你看啊，你就得叫我刘园长。你看我给你打电话，你看我称呼你为王总，对不对？这是咱们都有职务的，这是必须要这么称谓啊。行，我知道了，刘园长。刘园长，您有事儿啊？这个为了我们幼儿园的发展啊，幼儿园虽然不大啊，现在目前规模不够大，但是呢，教师和学生加一块啊，也有几十号人啊。每天呢、啊、需要这个吃啊喝呀、啊、食材呀、啊、耗材呀、啊、都需要很多。我是这么想啊，这个既然我们能这个出去采购，那为什么不采购我们当地的企业家呢？所以我主要是为了发展地方的经济嘛。哎呦我的妈，把你能耐的，你咋不上天呢？去，你滚一边去，出去。我妈听不进去了啊。啊，不是，小猫，我不是说你，是你王姨在旁边，你在那插话呢，老娘们家，你说你，
啊，不不不是我不是说你老娘们，我是说他啊。没事儿没事儿。我是咋想的呢，我跟那个永强啊已经商量了啊，就是等他果园呢苹果呀还有其他的水果收获的时候啊，从那时候开始我们幼儿园就都用永强果园的这个水果啊。啊，您跟他商量过了是吧？他还没跟我说呢。你看看，你看看永强，这他也真能藏得住事儿。这个另外啊，这个我还想跟你说一下啊，这个就是你小萌啊，就是你王总的这个小萌豆制品厂，你们的这个豆腐脑啊、豆浆啊、豆皮儿啊、干豆腐啊、大豆腐啊，从现在开始，我们幼儿园都用你们的豆制品啊，你看好不好？哎呀，那太好了，刘叔啊，不，刘院长，太好了。哎，对，但是我有个要求啊，在卫生质量上一定要严格的把关啊，必须你要派你手下亲自把货送到我们幼儿园来。这个您放心，我会派专人配送的，给孩子食品这方面您放心啊，刘院长。再见。刘叔预定那个苹果的事儿早就跟我说了，但量太小，我就没太当回事儿。哎呀，多少能找着咱们，那不都是好事儿吗？哎，你那个恒温冷库还有苹果吗？没有多少了，这不就是吗？都剩小苹果了。啊，这个我吃了，还挺好吃的。好吃就是小。嗯，你等上秋了，苹果下来了，你送点好的啊给孩子。哦，那肯定没问题。你说，豆制品我让谁送呢？这得找个放心人啊。我让清明去吧。你让清明去办这事儿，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了？哎呀，那我想让高飞去，他也不在呀。这清明就负责这件事儿，给孩子送吃的，不得谨慎点吗？啊，那倒也是。这味儿挺大呀，哎呀，我不闻，你信吗？说实话，我是真是不大信。我也不信，关键你想不想给我用啊？我不想跟你用啊，可你爹非得给你整啊。咱不听他的，放一边，准备放一边。彭正，哎，你怎么在这儿呢？清明，怎么还当保安了呢？关键呢，我不喜欢孩子嘛，所以上幼儿园来保护孩子，这不挺好吗？是，也挺好。哎，对了，你来这做什么？啊，幼儿园订的豆制品，我来送货。确定是来送货？确定啊。不是来干别的事儿吗？我来这儿能干别的什么事儿啊？不找人了？我找什么人呢？我来送货，你让我进去吧啊。那行，先做一下登记吧。咱俩这么熟了，我还登记啊？哎呀，清明，这是我们幼儿园的规矩，不是内部人员，不管谁都得做下登记，啊。来，这是日期、姓名，干什么？啊，离开时间。你看行不？嗯，好。快点啊！怎么是你来送货呀？这不幼儿园从我们厂订的豆制品吗？
我就来送货了。啊，三哥出来取货了。哎，我马上来啊。你来这儿工作了？啊。怎么样，挺好的吧？挺好的。是这箱是吧？对，拿进去吧。还有两箱啊。啊。嗯。还有两箱是吧？啊。你呢？你怎么样？我也挺好的，这不离婚了吗？反倒是自由了。哎，六叔，清明，园长，你来送货呢？啊，对呀，嗯，小萌特意让我来的，说以后幼儿园都让我负责。对呀，对，重视，给祖国的花朵送货，就得派可靠的人来。啊，不过书记，你提点意见啊，以后啊，在这种场合不要叫我刘叔了，叫刘园长。啊，对对对，刘院长，嗯，那个送货是送货啊，这个千万不要扰乱我们的教学秩序啊。嗯，刘叔，我就是送个货，我怎么能扰乱秩序呢？这没明白我的话吗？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到我们这送货啊，其他的啊也可以干啊，但是千万别扰乱了这个教学秩序啊。刘叔。哎呀，你是揣着明白装糊涂是不是啊？行了好了，哎呀，继续破镜重圆吧啊！真能开玩笑。这个月的工资终于开上了，听说是王家宝和 BOD 给拿的钱。哎，前几天刚补的上个月工资，听说是马忠伟拿的钱。哪个马忠？就是李总前妻又找的那个人。这李总真是豁得出去，还管他借钱。听说不光借钱，还劝动他前妻跟他复合呢。这老板脸皮可真够厚的。哎，秀儿，你是不是向马忠借钱了？借了，咋的了？所以你就撮合我跟他在一起？啊？不是，你说啥呢？我也怎么个事儿啊？我问你，是不是谁借给你钱都能撮合你儿子的妈跟谁在一起？你可别瞎说，要谁跟你说啥了还怎的呀？你让我觉得恶心。秀儿，哎，这是啥？搁哪来的话呀？这是？走了。嗯，拜拜。冰冰，以后你离他远点，少跟他说话。我的事儿不用你管。你看银平他这是啥人？之前和你处分手了，现在和陈彦南又离婚，他就是个渣男，好马还不吃回头草。你说谁是草呢？不是那意思，我说的，我怕你上当吧。干你活去。你看，林平，我这不是保护你吗？不干活干啥呢？跟你有关系啊。追人家呢？追不追？你咋那么自信呢？你知道啥叫自信吗？咋了？就是不要脸。你才不要脸！我就跟你说，就咱俩往那一站，我是不是比你帅？没看出来。嗨，没看出来。我虽然我是单身，我都不敢有这想法。咱有自知之明。你是没能耐。还没能耐，你还追人家，真是异想天开。个啥样不知道啊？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就好好干你的保安得了。喂，你赶快再整那玩意儿，你帮我先整着这个，把这大的都挑出来。完，今晚直播就把它往这一放，人家一看，哎呀，这蘑菇真好，买的人肯定多。不是。那咱这玩意儿就这一堆一块儿，就给他们看完，咱就这么卖。那你挑大的，那小的卖谁去？
要不说你就死心眼儿呢？那到时候大小掺和起就卖去呗，你样品不得好吗？那为什么有些人打广告啊？那广告你看整的那老漂亮了，就包括找演员都是，都得化妆，都得找美女，所以说咱蘑菇也得包装，你知道不？啊，老徐来了，忙着呢。啊，这不是按照小双书记说的吗？我们这就把这蘑菇都好好挑一挑，选一选，是不是？哎呀，行不行？你看我这挑的。他说那意思，给人看的时候，完看大的，我俩完发货的时候发。别老跟掺和，也跟老徐聊天，你老跟掺和啥的，他不懂。老公啊，可不能像嫂子说那似的。没有，这是很严肃的问题啊。这我还能不明白吗？你拉倒吧，你就别挑了。那大的小的搁在一起，左六咱这都是野生的，你怕啥呀？主要是在包装上。包装？包装怎么包啊？还用包啊？这玩意儿拿着一看不就完了吗？我嫂那草帽就行。你拉倒，那草帽那是啥玩意儿？那啥呀？搁这帽兜子里头啊？对呗。就这么的哈。哎，你多整几个，既能显出咱们乡土特色，而且瞅着特别好看。还有没有了？那有，那库里好几个呢，这玩意儿有的是。就整他四个五个的，一个装蘑菇，一个装榛子，一个装木耳，一个装松子。哎，老伴儿，你还别说啊，你看老徐要不说吧，我还真没发现。你看老徐这一说，我发现这草帽往这一摆，现在我跟你讲，这还真挺好的玩意儿。肯定行啊，没有人搞这包装过，是不是？还挺新颖的呢，还。但是有一点你要记住啊，咱在直播间给人家看什么，咱们发货的时候就给人发什么。那咱能不那么干吗？你就这一点，咱绝对不给咱们村丢脸。行，那我就放心了。我走了。嗯，待会儿就听我的好消息啊。来，挑，别听他。不是，不能那么干。你们老徐都说了吗？你那么的，你给人看完大的，完你给人发小的挨那个骂，完之后你这咋的？你以后再也不干了？哎呀，咱就是打个样，对不对？完了该怎么卖就怎么卖呗，是不是？不能那么整，那不丧良心吗？你就听我的就得了，老犟过什么玩意儿？妈，我可不听你的，我怕挨骂。你看这样行不？行，挺好，挺好，挺好哈。啊，来，嘘，江书记，我这咋有点紧张呢？这开没开始播呢就紧张上了？关键我没卖过货呀。二丫，你卖过货吗？我也没卖过货呀，我就卖过狗。关键到时候咋说呀？这想咋说就咋说，就跟你们平常跟粉丝唠嗑，然后给他们讲故事是一样的。再说了，这些东西不都认识吗？认识，天天都吃这玩意儿。对呀，这木耳，我上山我还采过的呢。你采过木耳呢？啊，我没采过木耳。那你采过啥呀？我采过屎。你咋有病似的呢？你咋？你书记在这块儿呢，你不是我怕紧张吗？活跃下气氛嘛。但就是随便说呗，是不是？随便说，说错了也没关系，越接地气越好。再说了，我就在旁边站着呢，那有啥错误，随时给你们支招就行。俺俩直播完，你在旁边站着啊？那不行，不太习惯旁边有人。是，本来就紧张啊，当官的在旁边一站呢，更紧张了。嗯，那行。那我就不在这站着，我回去看去。太好了，但我相信咱们这次试验一定会成功的啊！加油，加油，加油！哎，这不太好，黑，黑啥你黑？别紧张啊，走吧，收拾好我就回去。不用你回去，俺俩准备就行。是，行，那我走了，你俩播啊啊！慢点出去啊！播吧。别紧张，好，不紧张。哎，老四，嗯，快来看。啥玩意儿？你看呢？咋又说咱家事儿了？没有，他现在不讲故事曝光了，现在改卖货了。卖货？啊！哎，那么我和二丫的直播带货，今天给大家带来什么货品呢？详细给大家介绍一下，今天我就给大家带来一款我们象牙山的特产。猜到什么了吧？
对了，榛子啊，这个榛子是纯是我们象山的真实的这个特产啊，哦，绿色天然无污染没有农药的这一款榛子。吴峰这小子他要干啥呀？把人家事儿给曝光了之后，完了还卖山货，那不是明显跟谢广坤抢生意呢吗？那不是。可也是啊，宋晓峰这么做也不对呀，你说。你别看他小，但里边的羊非常饱满。哎，榛子别看它小，你这样的榛子你不好找，万里长城永不倒。哎，你能买多少就买多少啊！这是什么？硌牙？你硌牙？你硌牙这玩意是插这玩意是很正常的硌牙。嗯，对对对，吃瓜子还硌牙呢，是不是？咱别不说，你就那狗吧，狗为什么它总啃那个骨头，就啃不动它还啃呢？其实他不是为了吃那个骨头，他为了啃那骨就尝那个味儿，他为磨他那个牙，哎，把他牙齿磨得非常锋利，将来他吃肉的时候会咔咔咔咔咔就吃。你看你家的猫为什么老爱挠你家沙发呢？不是猫淘气，而是说抓他那个爪子，也是为了爪子更加锋利，就抓老鼠的时候咔下子就能一下就能叨住，是这么原理。 你的牙也是一样的，没啥事，你吃的榛子你就杠它，杠杠磨的，时间长你的牙就变成铁齿钢牙了。这个是谢永坤，谢永坤呢，你看他这个平时就瞎咋呼，实际上一到真章他还没我狠呢，你知道吧？高你你能咋住？他要是敢卖花的话，我上去就一嘴巴子。哎呀，行了行了，你可别跟他吹了，你也就过过嘴瘾。切，哎呀。天上升起一弯月牙，月牙弯弯正把那个月光洒，人都管月牙叫月老，月老儿转把那个红线扎，红线扎进两颗心，两颗心为啥就不在那个一疙瘩呀？夜深了，月牙出来了，月圆了，心儿更亮了。今晚夜深人不静，都等着月圆，月圆进咱家吧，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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